活，大家好，我是炳哥。作为一个空调方面的项目经理，说到空调，我应该是有一点点东西可以跟大家分享的。前屋主在6、7年前换了米苏比士的空调，然后看起来是没有什么漏水的问题。一开始我是在想，就是说我不要换空调，因为我的想法是现在空调的质量、质检各个方面都没有像之前的质量那么好，所以我一开始抱的想法是这个一拖式的空调我不要换，就用到它坏了以后我再换空调，因为毕竟空调换起来的难度也不是很大。当我去研究它的管线的走位的时候，我发现蛮多的铜管是在柜子里面的，那么这就注定了，如果我不换空调，至少我需要重新想怎样去走空调的管道，因为我会私人定制新的柜子，我不可能因为漏水把我的定制柜子都拆了吧，这个是不现实的。那么我就萌生出来了另外一个想法，空调机我不换，管道重新走位，所以建议装修小白来说，那么就是找不同的空调公司过来这边去看怎样的走线会比较合适，适合你们家。一般来说，过来这边看它的走位的话，他们都是不会收钱的，所以在钱方面不用担心。等到你收到了不同的管线的走的方法的时候，你再自行决定哪一种会比较适合你家的走位。这时候又出现了另外一个想法，就是因为我并不打算长期住在这里，可能到了5年8年以后，我想要换新的房子，所以我就在想，如果空调在3年4年的时候坏的话，我再去换，再去花这笔钱的话，会显得挺不划算的，所以我就有了第3个想法，就是我要换空调，我也要换管线，但是空调我又不想浪费，所以我在想，我要换一台1拖3的空调，一个外机去服务于3个房间，然后把旧的空调一个外机去服务一个或者2个室内的客厅的地方，所以那个是我的第3个想法。但是问题又来了，就是米苏比士的空调，它里面的芯片是在升级换代的，所以如果我这台2017年的空调在后面1、2年坏的话，我就找不到新的空调，只能找旧的空调去替换。所以最终我决定把所有的空调都拆了，重新设计它的跑位。我给大家的建议就是，如果你的空调质量还行的话，你的管道没有经过一些柜子啊奇奇怪怪的地方，那么你就不用换你的空调，因为换空调大概也是1到2天就可以做完的。